蔡元培先生出生于1868年嘅1月11日，为浙江绍兴人。佢系近代嘅教育家、政治家，亦系中国近代民族学研究嘅先驱。佢提出咗五育并举嘅思想主张，重视德智体群美嘅全人教育，即军国民教育、实利主义教育、公民道德教育、世界观教育同埋美学教育。在他就任北京大学校长期间，他致力改革北大，采取囊括大典、网罗众家、思想自由、兼容并包的方针招揽众家，并且支持日益兴盛的新文化运动，提倡白话文，倡导以科学和民主为内容的新思潮。蔡元培就任北京大学校长的时候，发表了一段抱负宏大、志向高远的就职演讲，告诫莘莘学子要抱定宗旨，砥砺德行和敬爱师友。蔡元培先生切实做到砥砺德行，在成长的过程中孜孜不倦地学习，年仅20多岁就高中进士，进入翰林院，成为翰林院编修，一直研究国学。中日爆发甲午战争之后，签订了马关条约，他亦都开始广泛涉猎译本书报，留心时事，学习日文和西学，热心于维新变法运动。在德国留学期间，他不甘学习简单的知识，乐于自我挑战，除了努力学习德文，亦在莱比锡大学研究文学、哲学、美学、心理学和民族学等等不同的科目。今年元培宴的主题是勉励的意思是劝导和鼓励别人努力向上。在他心目中，学生都是好的，如果做错事，就是因为认知不清，一时错误，只要经人提点就会改过自身。他以诚恳的态度和委婉的言辞劝导学生，令其自愧自悔，不想令他当面难堪，循循善诱，亦都会以身作则，要求别人做到的同时，自己一定会做到，做到身教，不会强迫学生人人做圣贤，因为常人本来就不是圣贤，只是勉励大家做一个好人，使人乐于为善。他亦都会承认人的尊严，不用纪律制裁去威胁学生，希望学生尽德修业是发自内心，不是受到威逼先去做。希望大家在加深了解蔡元培先生之后，多多学习他的思想和精神，以他为榜样啦。